你和以前有点不一样了。是吗？毕竟这么长时间了吧？你走这段时间，我迷上了登山，喜欢工作闲暇之余到处跑跑。灵狐也是你在登山的时候得到的创意和灵感吗？你还知道灵狐啊？我在网上看到过灵狐的概念图，很棒的创意，我很喜欢。谢谢。嘉诚，可以上车了。师姐，你要搭车吗？不用了，我自己打车回去。好吧。这样吧，我们还是送送你吧，就你一个人。真的不用。再见。这不是我要的归位，这不是属于我们俩的相遇。我们的相遇里没有其他人，嘉诚也不会就这么离开。难道我真的白白等了4年？难道我等来的归位，真的只是一场空吗？对不起，我没告诉你，是有原因的。回来多久了2个月吧。回来，你不告诉我，说明你不信任我，而且你没有选择回易贸上班，是选择了其他的公司。你是在刻意躲我吗？我自己一个人偷偷回来，又去别的广告公司上班。说实话，这件事情是我自己刻意安排的，因为我记得我告诉过你，我只能等待时间归位，所以我又按照原本的轨迹再重新来一遍。起码我希望在我自身问题上，我可以尽可能的去接近未来。现在如你所愿了，你见过叶嘉诚了，然后呢？我并不知道然后，但嘉诚他确实出现在了我们第一次相遇的酒会上面，时间地点都对，而且他没有搬家，他还是住在那个老房里面，手机也已经用回了未来那个手机号码，所以这就意味着未来的日子已经又开始重复发生了。时间给了你第2次机会，就是让你去违背它、反抗它，不是你现在这个样子。可是，在4年前，我已经做了太多的反抗和违背，而我现在只是想要还原我原本应该有的幸福美好的生活。或许你真的不能理解，但就算是再重复100次，我依然还是现在这个时间。你知道有多少人渴望有第2次选择，来成就不一样的自己？如果不是那样的话，所有的努力，所有的奋斗，都成了笑话。易董事长，身体怎么样？还好吗？那，你妈妈回来了吗？如果你可以回到30年前，让你再重新选择一次，或许你就不会选择跟你外公回来，而是会选择留在你母亲的身边。但这就不会是现在的易佩了。我不需要这种假设，因为你不知道，如果你这么选择，你现在会是谁。
没有告诉你我要回来，是我不对，对不起。但我又怎么可能不把你当朋友呢？你是我非常非常重要的朋友。既然你要选择重复自己的人生，我成全你。在你原本的那个世界里面，我们是陌生人，我并不知道你的存在，你对我的了解只局限于杂志的层面上。我希望你的时间和你期待的人如愿回归。叶嘉诚是吧？是，萧敬先生是吧？易总都跟你交代清楚了吧？是，不过细节方面，我还不是很了解。是这样，很简单，来，坐。我这边需要搞定的关系呢，都已经码好了。你只要看一下上面的具体数字，然后签字就可以了。其他的不需要你再做什么。能不能麻烦您跟我讲述一下这个补充协议的具体项目内容？你想录音是吧？哼，当然了，你是易总的人，我没有怀疑你的意思，只是我们做事比较小心。是这样，易东青林2期这个项目呢，经过我们公司的评估，差不多可以融到15个亿左右。融资成本我已经和易总协商好了，之后呢，我们可以转2个点出来，这就是一个私下的补充协议。总共3000万。对，我拿其中的20%，其他的80%是你和易总的。没什么问题的话，你签个字就可以了。肖经理，我想请问您看过青林2期项目的设计吗？看过，不过好像没什么印象。怎么，你们想给我留套房子？我们是在第1期的基础之上完善商业以及住宅需求。这个我知道，不过你跟我说这个干嘛呀？您对这个不感兴趣吗？我感不感兴趣不重要，投资的人愿意给钱就行了。有了钱，你们的楼就建起来了，楼建好了，房子才能卖出去回钱。反正这就是易总的一个赌资，我们在大局上分2个筹码玩一玩，也无伤大雅的。如果我不签这个协议呢？不签？为什么？我哪儿写的不清楚啊？还是易总自己改主意了？并不是，我是想说，如果这个东西我不想签的话，第2期项目的建造会影响吗？肯定有影响啊！如果你不签的话，整个融资金额以及利率的成本，我都要重新核算，然后再和易总重新谈。这个要多长时间，就说不好了。而且资金不到位的话，这肯定是不可能动工的，除非易总找其他的信托公司。哎呀，叶嘉诚，易总他有什么疑问，有什么想法，可以直接找我来谈。你确定你明白易总让你来找我的目的吗？当然。啊，那我看是易总不明白你的意思吧？你们2个人之间是不是没有谈好分成比例啊？我劝你一句，叶嘉诚啊，易总给你多少，你就乖乖的拿多少，别给我们大家找麻烦。的确应该回去再跟他谈谈了，不过不是谈该怎么分账。石静。哎，
什么东西？打球一定很辛苦吧？我这里正好有松露巧克力。本来是想买你最喜欢的手工特制的，可是附近都没有。但你可以尝尝这个，你一定会喜欢的。6年前的事情，我竟然还记得。这家店终于开了，太好了！就算嘉诚不喜欢吃甜食也没关系，我现在可以买给自己吃。我说，路没有尽头，转过身之后，就不要再回头。我说，我还在守候，下雨的时候，是我亲吻你的耳朵，心疼你哭，谁能听出你眼里无声的荒芜？黑夜孤独，谁来保护？怕你整夜醒着无助。你怎么知道新开了这家餐厅的？我们第一次约会，你挑的地方呀？我是听朋友介绍的。我在杂志上看到过，一直很想来，没有机会。对了，我记得你之前说这个很好吃，对吗？我记得你不爱吃甜食。我还是不太喜欢。这是给你的。这个真的不太甜，要不要尝一个？好啊。很好吃。好吃吗？嗯，好好吃啊！在哪里买的？不告诉你。该不会是你自己做的吧？我哪有那本事？那要是吃完了怎么办？吃完了，吃完了我再给你买。对了，你还没有告诉我这个电话号码的秘密呢。其实我早就告诉过你啊，因为我说过我是洞悉未来的，那我当然就会知道5年之后你会用什么手机号码。不过你就当我是开玩笑的好了。其实我当时硬要你来相信我说的这些无稽之谈，也真的挺好笑的。你知道吗？灵鸟真的在你当年给我指的那个位置建起来了。恭喜你啊！我在新闻上看到，我也很高兴。时间终于回来了。你是想说，尸检终于回来了吗？你走了4年，今天能再见到你，我很开心。不好意思，这个电话我得接一下。喂，嘉诚变得有些不一样了，和4年前不一样，也和我曾经第一次认识的他不太一样。
不好意思，久等了。公司是不是有重要的事情？没有，只是青林2期的项目正在融资，那些杂七杂八的乱事情，我不想讨论这些了。我听说易总经常飞伦敦，你跟他还好吧？对了，你回来国内以后怎么没有直接去易贸上班？你一下子问了2个问题。我怕第一个问题会让我失望。我和易总就是朋友，他如果需要帮助的话，我一定会回公司帮他。但目前我也有我自己的安排和计划。你可以从事业上考虑，易贸不是应该比美达更有发展吗？那你呢？你为什么要一直留在易东？你没有想过自己要出来开事务所吗？好了，我们不说这些了，不聊工作的事情。那要不要点一点吃的？我现在突然没胃口了。我们去嘉兴吧。你多久没去嘉兴了？自你走后。不知道为什么，你坐在我面前，我感觉嘉兴的味道就在我嘴边。走吧。可是嘉兴已经关门了。真不记得上一次来是什么时候了。我最近到底在忙些什么呀？我们第一次约会，从餐厅出来后，一直散步聊天，走了很远很远的路，走到2个人又饿了，嘉诚就带我来嘉兴吃夜宵。嘉兴生意很好，半夜也有很多客人。可是现在，虽然我们还是来了，却是大门紧锁。我知道，想要真正的再重复一次是不可能的。我不是当初的我了，嘉诚，也不是我第一次遇见的叶嘉诚了。那个自信、明朗的100块先生，难道已经被改变了吗？你有没有喜欢上别人？家里那盆千禧星长得非常好，什么时候回来看看吧？叶嘉诚，你到底是怎么办事的？肖总告诉我说你到现在还是拒绝见面是吧？青林2期的资金，你到底要拖到什么时候？易总，我负责的是公司项目设计上的把关，融资的事情我真的不想介入。你真的是想做一辈子建筑师吗？这话我跟你说过多少遍了？你现在不是建筑师，不是公司的普通职员，你现在是公司的副总。你站在什么高度，你就得干什么样的事情。你的个人利益和公司的利益是捆绑在一块儿的，你不干也得干。这个合同我们不跟他们签，他们就真的不跟我们合作了吗？那么多的融资信托公司，我们随便再找一家不就行了？你是装糊涂还是真傻啊？肖总是我已经码好的关系，而且他比你聪明，一点就通。你呢？我明白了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写的数额不够明确，在协议上没有体现出来？我一直拿你当我自己人，所以好多事情没有明说。既然现在你觉得亲兄弟必须得明算账的话 ，OK， 那你告诉我，那80%，你需要多少？易总，这笔资金如果用在公司的项目选材上，其实可以选择更好的材料。行了，你别跟我扯那些什么材料不材料的。
你是没拿到过，你不知道它带来的好处是什么。我拿你当自己人，信任你才让你去。协议上现在只有你的名字，你把80%全拿走了，我也无话可说，对不对？你说我对你有多信任？你现在赶紧去把合同给签了，等资金一到位，咱们有更多的缝可以钻。你只要好好的跟我干，我不会亏待你的。有什么事明天再说吧。是我，嘉诚。师姐，你怎么来了？什么时候来的？其实我已经来了一会儿了，刚刚在门口听你们把话说完了。刚才的对话你都听到了。所以，现在投资的事情你也会管吗？好像这件事情跟设计没有什么关系。你来找我是有事情吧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可能来的不是时候。你问我想不想去看看你家天台上的植物，我正好下班早，没事情，所以就没有打招呼过来，想碰碰运气。稍等我一下。喂，艾米，你帮我看一下晚上的工作安排。设计部那边还在开会，说等你过去确认。但是我刚刚问过了，可能会开到半夜。要不你先提前帮他们订好一点的晚餐吧，否则他们又用泡面糊弄了。如果有什么事情或者有新的进展，你提前给我手机打电话。好的，拜拜。走吧，我先跟你回去，一会儿还得过来。对了，家里连个喝的都没有，我先出去买点儿，你先进去吧。马上回来。嘉诚现在明明可以搬到更好的公寓里去住，但他却还留在这栋老房子里。刚刚他和易清东的谈话让我很不安。难道嘉诚真的要参与到他们刚刚提到的交易里吗？你都看到了，他们两个就一直住在那个书架上。我看到了林慧的奖杯。在莲湖作品得奖以后，我就再也没有设计过其他的设计作品了。他们长得真好啊，我经常想起他们，我还一直担心你因为太忙没时间照顾他们呢。是啊，他们现在仿佛在对我说，把他们照顾好，远比我正在做的事情要重要的多。你现在已经不参与做设计了吗？也参与啊，只是没有那么经常而已。公司设计部新进了几个设计师，挺让我放心的。所以，他们进来以后，
我就不经常参与具体项目的讨论了。可是你更喜欢做设计啊。我太了解你了，只有设计出好的作品，你才会有自信心，你才会更有成就感。如果这是4年前，我应该会说出和你一样的话。可是我已经不是当年成经院刚刚毕业的那个新晋设计师了，我现在背上背负着很多其他的责任还有义务。那你的初心呢？你忘了你当初是为什么要选择做建筑师吗？可不可以不要成为易清东那样的人？我不希望看到你变成他那样。小裴，你妈妈回来了，我就没什么遗憾了。我现在唯一担心的是疫苗的产业。外公，这个时候您不应该多想，把身体调养好。今天下午，我确定了一个消息。是你舅舅的，我对他是彻底失望了。衣帽绝对不能交给他。您别担心，有我在，肯定不会出事的。我自己的身体我最清楚。现在我要亲自把衣帽交给你，你要接着把它做好。外公，衣帽是您白手起家打拼下来的，我只会做得更好。我相信你，小裴，你妈妈。爸，易佩他是你外孙，怎么轮也轮不到他来继承你吧？我在外面现在生意做得风生水起，不知道你是真看不见还是假装糊涂。我就问你，我到底是不是你亲儿子？舅舅，请你控制。这里轮不到你插嘴。秦东，爸爸最后劝你一句，不要得意，就见利忘义。你现在及时回头还来得及，这样我走了才会踏实。我也是最后问您一次，易茂，你到底是给我，还是给一个外人？你这种态度，我活着一天，易茂就绝对不可能给你。走，我不想再看到你。好，我走。这话是你说的，既然你一点情面都不给，也别怪我不客气。外公，你舅舅利益熏心，被人利用，你当心他。来人！来人！把车开过来！医生，手术虽然成功了，但是老爷子一直处于昏迷的状态，能不能醒过来呢？还无法确定。我们会24小时进行观察，也请你们家属做好心理准备吧。易董事长突然病危，大家都非常难过。但是集团现在需要马上临时选出一位新董事长。第一，为集团做决定；第二，安稳人心。现在除了易清东易总没有到达现场之外，今天一共有10位董事在场，可以开始投票了。我认为，等人到齐了，
再投票也不迟啊。会议议程已经通知了所有董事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开始吧。易满山易董事长希望能够由易佩出任新的董事长的位置。在座的各位可以举手表决了。同意的请举手。好，超过半数。在座的各位如果没有异议的话，就由易佩出任新任董事长的位置。等一下，我有异议。我这个董事还没到呢，你们就那么着急任命？你们是当我这个董事不存在呢，还是怕我投反对票呢？这还用说吗？我当然投反对票了。我要求召开股东大会，我要让所有的股东来投票决定谁是易茂未来真正的接班人，不是你们几个说了算的。到时候谁是最大的股东，现在还真不好说。你什么意思？等我争取到了最多的股权支持，你们这个选举就是个闹剧，有什么意义呢？现在召开的是易茂的股东大会，无关人员，请你离开。哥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让小佩当董事长是爸的决定。你到底跟谁站在一边啊？谁真正跟你有血缘关系？你想清楚以后再说。爸支持谁，我就支持谁。谁输谁赢现在还没有定论，咱们就等股东大会见分晓吧。即使今天你们推举了易佩当这个董事长，到了股东大会，我一样可以罢免他。我今天来，就是要给你们传达一个明确的信息：我易清东才是易茂未来真正的接班人。你们继续。易总，这就是我目前掌握的所有资料，包括之前调查的。易总，你推测的一点都没错，表面上易清东背后是陆万通，但其实背后另有其人。万泽集团吧？没错。万泽集团一直对易茂虎视眈眈，他们只是玩了一个小计，用利益挖了一个大坑。明眼人都看得见，可惜易清东这个傻子还真往里跳，到最后，他只能成为一个傀儡而已。那如果易清东真的掌握易茂以后，他一定会被人踢出局的。显而易见，他身上的把柄太多，多到他自己都数不过来。可是他傻吗？这么明显的事情他看不清楚啊？他只能看到眼前。看不到远方。那如果易清东真掌握易茂的话，万泽会吞掉易茂吧？对，这就是他们的目的。
怎么着？你什么意思？准备请你舅舅吃饭吗？你真不配做我舅舅。我还真不想当你舅舅，你根本就不姓易。等着吧，很快了，我一定会让你滚出易茂，离开易家。我来不是跟你废话的，我只是想提醒你，你背后的投资是万泽集团，万泽集团一直在费尽心机的压低易茂的股价，也是万泽集团处心积虑几次想借力收购易茂。这些你不知道吗？他们在利用你，利用的背后又是什么呢？我当然知道了。如果我不这么做，易茂怎么可能到我的手上来？他们打江山，我坐江山，这有什么不好吗？到最后，你很有可能只是一个傀儡。我只想问你一句话：你真的甘心拱手将易家的财产让给别人吗？我们之间只有利用关系。只要能让我坐上易茂董事长的位置，我也可以利用他们呀。不管怎么说，他们能帮我夺回易茂，而你们只会从我的手上夺走易茂。我跟他们之间什么关系，用不着你来操心。你就等着认输吧。难道你不想做建筑师了吗？我太了解你了，你只有设计出好的作品，你才会有自信和成就感。你忘了你当初是为什么要选择做建筑师了吗？可不可以不要成为易京东那样的人？进来。坐，找我什么事儿？易总，萧静萧总那边我已经完全拒绝了，融资这件事情我不想再参与了。这件事情，本来我是想带着你分点好处的，既然你不想要，那我也不勉强你。这件事不用你拒绝，我肯定不会带你参与了。融资的事情先放一放。易茂的事情才是现阶段最重要的。我想你已经听说了，你现在要把主要的精力放到这件事情上来。可是我现在手头有工作，整个设计团队等着我定夺呢。我现在最关心的是要把易茂拿下来，其他的我不关心。你协助我把这件事情做好就行了。至于今后你想干嘛就干嘛，我不管你，好不好？我还有事。当樱花落地，让我亲吻你，我们的爱情不会停。没有月光的天空，握紧我双手，带给你全部的温柔，用星辰的闪烁，跨越的时空，给你我能给的所有。如果我知道时间会放手，有些话再说不出口。如果能看懂微笑的面容是迷藏。